警察哥哥，我要报案。干嘛？你丢脸哎！这么多人在看。你自己说，如果我来台北，你就可以让我蹭三个月的饭。我换个衣服吧，我穿这样。好，我等你。肚子很饿哎，你要带我去吃什么？走啦，这边有熟的。走啊！小兰。我想要整形。我男朋友啊，他就嫌我太胖了。对啊，我就想说去整形是比较快。那你现在变瘦，他也是很嫌弃，没有反应多天，对感情意见一律建议分手。一位女网友因为被男友嫌胖而想整形，询问帅警朋友意见，竟被帅警劝快分手。没想到网友看到影片，却通通歪楼，直呼警察太帅，激动表示：“我也饿了，带我去吃饭。”